大家好，这期节目呢，为大家分享一下这个富贵竹啊，怎么水培。其实呢，也是相当的简单的。首先呢，咱们得准备这个富贵竹枝条，大家可以到市场去买，或者是朋友家有的话呢，也可以去借一两根回来。首先呢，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水培的过程。首先挑选健壮的富贵竹枝条，把这些叶片给它适当的修剪掉，只留下上面这一部分就可以了。剪断之后呢，咱们可以用一些多晶莲给它涂抹一下这个剪口啊，大概晾上两天就可以了。晾上两天呢，咱们可以用到一根或者是多根，给它作为一种水培的枝茎呢，是相当的好的。我手上呢就有这么一盘水培呢，大概有三个月时间了，然后呢这里也长出了很多根刺。咱们可以用到一些山泉水啊，还有一个水杯。水杯的话呢，大家可以挑选一些好的，或者是自己喜欢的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用到这个泡沫啊，泡沫的话呢，给它挖些小洞就可以了，就是往这个旁边给它挖一些小洞，中间呢这个是放这个植料的，也可以往中间给它戳个小洞下去，然后呢就是给它这样固定就可以了，就是把它放到这些小洞里啊。大家可以用四根或者是五根呢作为一种枝茎。像我这个小杯的话呢，我就是用了这个三根，如果想要繁殖多的话呢，就用大的也是可以的。等到后期生长之后呢，咱们可以施用一点这个奥利肥啊，是比较好的。这个奥利肥呢里面所含的这个单宁角酶呢是相当的多的，奥利肥 AR 就可以了，就是给它撒适量的进去就可以了，这样呢就可以促进它这个根系更好的生长，还有这个新叶啊长出呢也是相当的快的。只要这样简单的作为一个水培的小方法呢，也是相当的简单的，就是刚才说了，就是按照这种简单的小方法自繁殖就可以了，这样呢你就可以养出这个叶片油粒啊长芽比较多的富贵竹了。好了，那么今天就简单的分享这个富贵竹简单的水培方法呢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